来到咱们出国旅游，新鲜的蚵仔料理是游客来到这一定要吃美食。伊最近伫龙山社区就出现一项特别蚵仔糍粑盒，是将臭豆腐内底是姜母、泡菜、海苔，佮加上在地新鲜蚵仔，最后佮加上家己做的酱，充满海味的糍粑盒一推出，就吸引足侪民众来到这个佚佗。但是这个龙山社区一直以来拢推动农村再生，希望当从传统渔村来转型，带来新的商机。伫龙山社区是以饲蚵仔为主，游客来到七国佚佗，一定袂错过当地蚵仔料理。最近伫社区就出现一项真特别美食，臭豆腐配上蚵仔，大家敢有食过？这个煮饱蚵吼，主要就是吼用咱在地下湖的蚵仔吼，做一个原料吼。另外这个臭豆腐的时阵吼，另外就是讲吼，咱有另外吼伫鲜花遐吼，银灯来做吼。内底吼除了吼咱这个蚵仔以外吼，内底毛韩国泡菜啦吼，交海菜吼。这个物件的时阵哦，最近会使讲哦，伫咱龙山山了遮吼，会使讲是一正罕的物件。一袋一袋臭豆腐伫鼎内底煮了真熟，各种臭豆腐切开了后，伫内底装满泡菜甲海苔，佮加上在地生产满满的蚵仔，最后佮加上头家娘特别做的酱，这个充满新鲜海味的煮饱盒就完成了。煮饱盒的主体就是那种养生臭豆腐，然后它是特制的臭豆腐，就是大块的，然后就结合我们里长自己养的七股细五鲜科，然后还有泡菜，还有韩国的芝麻海苔这样子，然后再淋上我们特制的酱汁。这款臭豆腐甲蚵仔的创意小食是七股龙山里里长翁阿母，本身就是蚵仔农，佮加上喜欢希望会当研发这些小食，因此再将蚵仔来结合无臭味的臭豆腐，是吸引足侪民众前来品尝。我们的臭豆腐是养生臭豆腐，它没有一般市面上的传统臭豆腐那种臭味，所以大致上不能接受臭豆腐臭味的人都可以接受。创意的煮饱盒现在嘛变成七股龙山里伫些必食小食，唔呐当地人会来买，嘛吸引足侪外地游客前来品尝。这款充满在地伫些煮饱盒，每一口拢食会到满满海味。记者钟慧七个窟彩虹报道。